来看一下中国大陆如何来看待这一次的台湾的选举。首先它分两个，一个叫国台办，国台办面对的是台湾，另外一家外交部，外交部面对的是什么？是全世界，包括是对华府。所以我们来看第一个是国台办如何看待。国务院台办发言人陈宾华13号晚就台湾地区选举结果表示，这次台湾地区两项选举结果显示，民进党并不能代表岛内主流民意，台湾是中国的台湾，这次选举改变不了两岸关系的基本格局和发展方向，改变不了两岸同胞走近走亲、越走越亲的共同愿望，更阻挡不了祖国终将统一，也必然统一的大事。我们解决台湾问题、完成国家统一的立场一以贯之，意志坚若磐石。我们将坚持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九二共识，坚决反对台独分裂行径和外部势力干涉，与台湾有关政党、团体和各界人士一道，促进两岸交流合作，深化两岸融合发展，共同弘扬中华文化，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，推进祖国统一大业。大的谈话有些是废话，是大家都知道的官宣，可是有几句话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第一个是主流民意，因为只有40%多，而且这还是指投票的人，我们这投票率很低哦。待会儿张耀宗教授会帮我们算台湾有多少人，台湾的人口真正的选民投给赖清德。所以基本上呢，其实我在选前很多人说选后如果赖清德当选会不会有战争，国民党说有，我说不会，因为呢赖清德只会40%或41%或42%，所以就会给中共一个下台阶，因为还不想打仗，他就会说一句话说他根本只代表40多的民意，所以其他大多数人是不赞成他的。所以我觉得是路透社的看法刚好呼应了我在选前的观察。然后第二个部分呢，他的说法就是说跟各政党，也就是不排除民进党啊，也不排除民众党啊，不是只有国民党，跟各政党的人都要进行沟通交流，然后什么以各种和平的方法促成统一，这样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统一先不管，和平这个概念被拿出来跟各政党协商，怎么解释你这个？我觉得他一定就是要接受台湾多元政治的多元化，国台办会很努力的跟其他的政党，除了民进党以外，其他的政党和各种力量、各种意见。你为什么排除民进党？因为他和民进党之间没有自信。你很聪明，看出来我排除了民进党。民进党不接受九二共识，不接受中共的基本立场。你讲的是表面还是私下的？我认为是内，我觉得表面跟私下是有差的。搞政治都是这样。私下的我看不到，私下的可能一定会有接触，但是我觉得那个意义不大。从私下转到表面，你还是要交代一些事情。我知道，但是 对不对？对他来说，郑远呢，你很了解北京的看法，因为我没有不敢，我只是觉得北京应该接受美国的安抚。所以他目前所发表的意见的调性都非常的柔软，但是他我是要叫你接他的话，不好意思，他说北京不会跟民进党接触，你的看法呢？应该是这么说，因为民进党不接受九二共识，所以只有国台办不跟北京直接打交道，但是其他有很多单位都在跟民进党打交道。国台办因为他的官方立场，他的官方立场，然后透过他的外围 track to 的组织，不是指这些中联办专业单位。刘建超的中联办就是直接跟民进党联系。以前的在去年以前的联系者叫做邱泰山，那今年有没有换人我不清楚，我是斩钉截铁的证据很清楚，因为我公开指得过，然后邱泰山不敢回应。来，这个凤馨啊，其实我刚帮大家回忆一下，王毅在担任国台办主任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把大材小用，因为人家是驻日大使。对。然后他是为了要处理陈水扁的问题，最后他就是内定的外交部长。他认为他当国台办主任的时候，最大的贡献是什么？我不知道他觉得他最大的贡献是什么。你两岸之间能够，你觉得跟民进党交往吗？你忘记我告诉你，就是把谢长廷请到北京去，还有陈菊，尤其是谢长廷宣布支持一中宪法。那时候对，借着这个，那个是我当时试运的时候。试运是陈菊，对，谢长廷是特别请去。对，而因为那时候我常常去。中国大陆要访问的时候，我的习近平上台，我们就尽量少去了，这样没有言论自由的。然后呢，在那个之前呢，我曾经从一个非常准确的管道
知道王毅认为他任内最大的成就就是把谢长廷找去。那事实上呢，苏起所形成的台北论坛里头也放了民进党，而且是新潮流的人，那常常参加统战部或是一些海峡论坛，那个基本上都是中共在做统战的时候在办的论坛。那像有一些人可能跟我是好朋友，未必我跟他立场一样的，像黄志贤，他就跟我讲说，某某某新潮流前大佬一进来，全场的中共官员通通都走向他 ，He's the most important guest， 他是最重要的 VIP，very important guest more than you。比胡志强还要重要，哪一点很重要？怎么样看这些事情？云鹏就说，其实搞政治啊，搞外交工作，要不然就间谍，比如说搞 CIA 啊，这渗透，然后中共的间谍，这也是一种。另外一种呢，他眼看着他们做很多民进党的研究，知道新潮流要爬起来，知道什么派系要爬起来，知道什么人是重要的，那。他就因此呢，会对什么人就给予他特殊的好处，给予他特殊的特许的经营事业的能力，然后呢，他透过这种方式来使得他们跟他之间其实是有私下很多往来，所以连萧美琴也在他们的安排里头去过中国，所以才会上次选举被王世坚骂他叫中国琴呢、啊，你忘了吗？萧美琴去参加那种会议，他们请过我很多次，我一次都不参加，因为我觉得那种统战会议是不可以参加的。我跟你讲一个好玩的事啊、哦，那也好多年了。我就有事要去这个澳门嘛啊，就在澳门的机场啊，哎，就碰到一个民进党的这个大佬啊，我说哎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他说我要去看深圳我的工厂，我从那一刻啊，本人就开悟了，就是说我就是，当然我之前也猜想是这样子了，不过从那一刻正式开悟说。有一个是统一全世界人民的，就是这个，哎，所以你就说钱嘛，经济学很了解这个道理哈。所以我们现在来谈一下，前面我们谈的是美国是否介入台湾政治的选举，我看到的痕迹里头，其实最深的是在国民党内。那中国有没有介入台湾政治选举？民党一直说他打假资讯战，我刚刚已经念了《纽约时报》几个都告诉他说，你不要整天在讲这个问题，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内政问题。那中国有没有介入台湾的选举？其次，将来会不会透过他们过去布局布线的影响力，是使得他当然不可能，民党不可能走向统一，但是他绝对不会台独，他自己也本身去做这种方向的一些布局奉行。我不确定他在民进党内布局的有多深啊。那你刚刚提点到说新潮流，其实有几位他们确实都跟北京的关系很密切，这个我们其实在台北都知道，所以我们也会特别听听他们的意见。但是我觉得关键点恐怕都不是在于，我觉得至少在去年十一月之后，中国大陆真正比较放心的是希望透过美国来管控台湾，我觉得这才是他们真正觉得可以放心。所以去年旧金山会谈之后，习近平跟拜登见完面之后，你会发现不管是葛莱仪这些人的文章也好，或者是说拜登的第一时间问他台湾选举，可他的回应是说我们不支持台湾独立，这一切都已经说明是他们之间有这个默契。你说这个默契是北京一定相信华府吗？我不认为，我觉得北京并不完全的相信华府，所以华府就必须要采取更强烈的动作来控管台湾这件事情。我觉得他对控管台湾这件事情，他比较相信美国的控管能力。我觉得透过民进党的这个交流，所以北京到底会介入台湾选举？我的问题，我觉得他想介入，可是你能够用多少的力量来介入？他反而会觉得。他透过的任何方式，我觉得他透过他所有想尽的方法，但很多都变得非常的拙劣。那侯兆佩是他配成的吗？当然不是。对啊，当然不是。他们不会喜欢赵少康的。好，我再说一次，他们不会喜欢赵少康的。那你认为赖萧佩是不是美国促成的？那当然是。好，所以谁介入台湾选举比较深？记者。其实中国也想介入，是无能介入这样的，让平出去。里长邀访里长算不算？不算，因为里长没有权力嘛。中共如果要访里长都不算，那他几乎没有办法介入。我觉得中国大陆想要介入台湾选举，他只想拉拢台湾的民心，就透过这边给一点好处，那边给一点好处，然后希望说，哎，你们因此就会来支持我。可他知道说我真的要用政治手段来介入，他是没有能力的。
那唯一有能力的还是在美国的部分，所以他透过华府来管控台北是比较容易的。他以前其实我说实话了，他长期介入台湾选举，有没有有什么方式就叫台商要捐款？台商本来不想捐的，都被他们下令国台办都要捐，然后呢，因此就必须捐，就捐到了台湾来，然后就因此由国民党来分配给候选人。可是有好几次到了党中央，各候选人没有拿到钱，就是国民党的伟大之处。我们先进广告，台上问的是。